2021年4月17日，星期六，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。国内有40名医护人员在接种第二剂新冠肺炎疫苗后，仍感染新冠肺炎。卫生总监诺西山因此促请所有人在接种之后，仍必须遵循防疫 SOP。在这40名接种疫苗之后仍感染的医护人员中，9名是在完成两剂疫苗后的2个星期受到感染，其他31人则是在少于2个星期内确诊。诺西山今日在脸书指出，另外也有142名医护人员在接种首剂疫苗后感染冠病。不过他说，所有确诊的医护人员都属于轻症病患，显然接种疫苗后仍会被感染，但严重程度可能会比较低。他称，虽然疫苗为抗疫带来一丝希望，且能够缓解公共医疗的压力，但不要误以为在接种疫苗之后就可以对所有公共防疫措施松懈。他还说，随着我国的冠病疫情日趋恶化，卫生部正密切地监督疫情的趋势。另一方面，伯特拉大学流行病学家马琳娜博士认为，我国早在4月9日就迎来第四波冠病疫情，因为自4月9日起，每日新增病例一直处于上升的状态。他接受访问时说，当务之急是当局及民众必须谨慎行事，因为依据数据显示，第四波疫情才刚开始。认为目前国人必须取消所有社交聚会活动，同时政府必须加强有关宣导遵守防疫 SOP 重要性的活动。另外，科学工艺及革新部长凯里也强调，注射冠病疫苗的主要目的是减少冠病所造成的严重症状，包括死亡、需入住加护病房及需要依靠呼吸器等，而进而减少公共卫生系统的负担。他说，就算接种后还是可能会被感染，但感染率远远比没有接种疫苗来得低，而且症状也比较不严重，所以呼吁大家必须接种疫苗。同样是与疫情相关的消息，学校疫情告急，教育部副部长马汉顺指出，学府出现冠病确诊病例都是从外输入的，因此呼吁家长，如果出现症状或者是与确诊者有密切接触，就要特别注意孩子的情况，自己要先进行冠病筛检，倘若孩子出现症状，就不应该把孩子送去学校。他说，学生在学校的风险比去购物商场或者是市集低，而且一旦学校出现确诊病例，一直监督的卫生部和教育部就会展开工作。他解释，没有人能够知道接下来的疫情会维持多久。虽然教育部早前推动停课不停学，但在某些科目，比如数学、理科等，若孩子没有学到某个概念，接下来的课就不可能继续上。因此，教育部必须在教育和孩子健康之间做出平衡。另一方面，我国今日单日冠病确诊还是维持在2日头，新增2331宗确诊病例，这也是国内连续第三天单日通报确诊维持2日头。不过，今日新增的病例稍比昨日通报的2551宗病例下降了。患者新闻，警方在社交网络又发现一则配合开斋节拍摄的赌博广告，目前已开档调查。副总警长阿克里沙尼说，警方是在今日发现有关长达3分钟19秒的赌博广告视频，虽然目前未接获投报，但他已指示下属自行报警及开档调查。另一方面，涉及拍摄赌博公司开斋节广告的演员塞夫拉·莫哈默·尤索夫公开道歉，并指自己的疏忽，在接下有关拍摄工作时没有事先了解拍摄内容，而犯下
这次的错误行为。他指出，这是他首次接获电视商业广告音乐视频，是在没有剧本及故事情节的情况下进行拍摄，结果在拍摄完成度78%时才惊觉拍摄的视频是网赌宣传视频。他坦言，他昨晚睡不好，也收到很多网民的批评，并表示将会现身协助警方调查，向警方说明一切。这节新闻给您播到这，感谢收看，我们再会。